好，我是林官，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喽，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。那接下来我们柯师傅也要来分享一个健康好料理哦。刚刚讲耳鼻喉科要顾好哦，那事实上很重要，那饮食也很重要。对，师傅今天要烧鲑鱼，我们今天用鲑鱼跟鸡蛋来做一个结合哈，然后再搭配一些当季的蔬菜哈。那我今天鲑鱼呢，我事先有稍微小小的盐、胡椒粉稍微腌个30分钟哈。然后呢，你腌制过的话，它的水分会出来。那水分一出来的时候，它就容易怎样？容易散掉。那所以我就沾上一点薄薄的面粉哈。这个面粉低筋啊，或者是中筋都可以哈。那我们锅子烧热，那油进去哈，我们先把这个鲑鱼放进来。好。那鲑鱼呢？你腌制的时间不要太长哦，太长它容易就水分流失太多，那鲑鱼就不好吃，因为鱼会嫩哦，一个是油脂，一个就是水分哦，所以我们腌制时间大概是30分钟就够了，然后再把那个我们的那个面粉把它拍上去。还有另外有一点就是，因为我这个鲑鱼哈，这个没有刺啊，所以它容易散掉，所以你没有一个保护层在这边的话，它更容易散掉。好，那煎鱼呢有一个重点就是一定要记得不要动它，进去的时候就不要去动它。好，那我们另外这一锅呢，我们开始来炒一些其他的东西哈。我们先把洋葱放进来炒。好，我们另外铸铁锅哦，热锅热油，现在拌炒的是洋葱。对，洋葱我们先放进来炒哈。好，洋葱进来炒了以后，稍微要给它炒香一下。然后呢，再来哈，我们放香菇。香菇放进来，这是新鲜的香菇。新鲜香菇也拌炒一下，然后因为天气开始渐渐热了哈，所以呢丝瓜也开始有了，所以我今天就放丝瓜进来。好，丝瓜一样在这里切块，让它拌炒。那丝瓜因为它还有很多水分哈，所以呢不需要担心你等一下加的那个水多少哈，就是我们加的水不要太多哈，我们让那个丝瓜自己本身出水。那我这个是鸡汤哈，好，我把这个鸡汤先放进来。先让丝瓜的水先出来一下，这时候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鲑鱼哈，鲑鱼哈，就是说你要滑动它，好，我们锅子能动的时候，锅子能动，鱼能动的时候，这时候我们再去给它做翻面的动作哈。鱼能动就表示它就不会粘了，对，它已经把它结成硬块，它就不会粘。同时间我们柯师傅刚刚这一锅我刚把那个蛋放了蛋下去，对，我把蛋淋上去跟这个蛋进去的目的是怎样？第一个就是我刚刚讲它容易散嘛，那第二个就是因为我需要希望用这个鱼油能够大家也能吃到，所以用蛋来吸附的，稍微给它焖一下哈。在焖的同时呢，我刚刚这丝瓜哈，我这里面把它加番茄进去。为什么这个时候加番茄？番茄我跟你讲，番茄是让丝瓜哈，就是让它能够味觉转换，让丝瓜能够更甜的感觉。那你丝瓜，我们的番茄它主要的目的是在此，所以番茄生的就可以吃嘛。对，所以我们只要稍微加热就好，就不要让它变成像意大利面那样加成糊状哈。我们把番茄加进去以后，这时候呢，我们再把刚刚煎好这个我们先把它熄火哈。对，这个煎的有一点稍微定型哈，然后我们再把这个刚刚的这个整锅下去，整锅把它铺在这上面来。来跟它一起去焖。好，然后跟它一起去焖，稍微这样让它焖个3分钟左右哈，稍微这样我们让它去焖的3分钟左右。同时间师傅这一锅也焖好了。这一锅其实很快哈，我们用这样蛋来焖哈，然后再来就是一般人家会在起锅的时候撒葱花，那我今天比较不一样的一点就是我用的是就是海带芽。那海带芽记得海带芽我们用冰水或冷开水浸泡，泡开了以后把水洗掉，这个海带芽才会好吃哈。而且海带芽有一些杂质也要稍微洗干净。对，就是不要浸泡时间太久，浸泡时间太久的话，年华液会出来就不是那么美味哈。我们再把海带芽放进去，因为海带芽只要遇到热就可以吃了哈。那这样就可以完成这一道菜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试吃哦。这道料理里面，它的汤里面包括丝瓜的汤，包括番茄的汤，包括洋葱的汤，这合在这里面，告诉我们要保护我们的黏膜。鼻黏膜、口腔黏膜，这个黏膜就是要喝这些汤，它里面上面有很多营养，包括番茄不要煮太久，它的维生素 C， 其他洋葱的一些抗氧化，再包括蛋的蛋白质，再包括这个鱼的优质蛋白质跟鱼油，你要吃的健康，才能让你的喉咙能够保护得好，才能够避免上呼吸道感染，才不会久咳不愈。那今天有提到说其实我们身体的耳鼻喉还包括脖子的部分，那曾经我们